第681章回天庭。所以你们神殿从未被朕放在眼里。秦军冷笑道。长老们面面相觑，都不敢反驳。现在听秦军亲自说自己的雄心，他们竟有些震撼的感觉，就连尊儒道也沉默着，双手紧握成拳。他自问自己的野心也很大，但无法像秦军这般具有传奇性，也说的没他漂亮。这样吧，烛龙镇收走，朕和你们神殿不如达成联盟吧。秦军眯着眼睛笑道。联盟？一名长老忍不了拍砖起怒道，自古以来你们南域就是我神殿的一片领土，凭什么联盟？他们虽然畏惧秦军的实力，但也忍不了秦军赤裸裸的压迫。尊儒道没有插嘴，自顾自地思考着。黑蝶仙子则在看戏。哼，想死吗？罗世信冷哼道，语气充满杀气，吓得那名长老浑身一哆嗦，连忙坐下，不敢多言。不识时务，还称神殿，没有我们，神殿今日已经除名，良禽择木而栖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你们认为你们神殿能扛多久？这一次可是直接得罪了四方大势力，他们会就这么算了吗？琵琶忍不住骂道，让神殿的人全都脸色难看起来，就连尊儒道也是如此。对啊，妖祖、妖皇、如来、石皇殿怎么可能把此事接过？这样一想，他们顿时冷汗淋漓，原以为危难过去，此时才意识到真正的危机刚开始。怎么联盟？黑蝶仙子问道。朕需要什么情报，你们都得如实告诉朕。朕需要什么东西，你们都得给。而你们遇到危机，随时找大秦帮忙。当然，你们若是鸡皮小事都找大秦，朕就得考虑该不该取代神殿。秦军眯着眼睛说道。如今的大秦天庭和六殿三帝比差得太远，因为身怀极炎魔神血脉，还有命运之轮，一旦上升到六殿三帝的层面，可能会引起天玄府乃至仙神的注意。秦军是想让神殿给自己当挡箭牌，待他更强后，哼哼，顺他者昌，逆他者死。面对秦军的意见，长老们非但不怒，反而有些惊喜。四大势力，他们真的是怕了。你们可以考虑一番，三日时间派人给朕回复。黑蝶仙子，可以送我们回去了。秦军一边走下台阶，一边笑道，给时间只是怕他压得太过。黑蝶仙子点头，然后起身带着秦军走出宫殿，留下尊儒道和长老们深思。大门轰然打开，吓得圣皇落枪和一众文武官员哆嗦起来，没一个人敢抬头看秦军等人。黑蝶仙子没有多说，直接打开一条空间通道，带着秦军等人消失其中。待他们走后，洛枪才抬头擦了擦额头上的冷汗，心中嘀咕，那名白衣青年到底是何方神圣，竟然让神殿的黑蝶仙子亲自带路。回到圣地峰，秦军当即召集群臣在军政殿开朝会。妲己走至凤椅前坐下，群臣未到齐，他目光落在琵琶身上。已经达到太乙玄仙初期的妲己能感受到此女修为高深莫测。陛下，这位是新的圣妃。妲己笑道，琵琶貌美如花，实力强大，即便两人流水无情，他也想撮合一下。作为后宫之主，妲己自然得为秦军着想。目前秦军的妃子稀少，许多大臣都曾向他提议把自家的闺女介绍给秦军，但秦军一直都没搭理。同时，妲己若是主动撮合琵琶，日后和琵琶关系肯定站在一个阵营，毕竟林子大了，什么人都有，万一日后出现想跟他争权夺势的女人呢？朕先介绍一下，她叫琵琶，乃是大罗经仙境后期的存在。秦军笑道。此言一出，已经到场的人顿时瞪大眼睛。大罗经仙境后期，妲己青眼小嘴，美目瞪得极大。杨戬、哪吒、李元霸、刘伯温、白泽等大臣都是面露震惊之色。蝎子精。这时走进来的猪八戒惊声叫道，吓得不敢再踏步前进。紧随而来的唐三藏也愣住了，现在的琵琶可不认识他们。听到猪八戒敢叫他蝎子精，琵琶顿时怒了，指着猪八戒骂道，丑东西，你说什么呢？小心老娘剥了你的皮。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猪八戒说出他的本体，让他恼羞成怒。猪八戒吓得浑身一哆嗦。秦军挥手道，还不快站好，成何体统。猪八戒尴尬一笑，连忙自动跑到哪吒身后。唐三藏也硬着头皮走上前来，毕竟前世蝎子精在西行路上强行掳走他，并想澄清虽然没有发生什么，但现在相遇确实让他尴尬不已。然而琵琶根本不认识他，直接无视，目光灼灼地望着秦军，仿佛整个大殿除了秦军没有什么能吸引他。时间迅速推移，不到一炷香时间，文武大臣接连到齐，他们注意到站在正中央的孙悟空、罗世信、如意、真仙、琵琶，其中有两人很是面生。唉，看看这臭猴子恩色的样子，如果让我去待多好。李元霸哼声道。袁弘摇头一笑，并不在意，他明白此行肯定凶险万分，神域的战斗即便是大秦天庭都能隐约感觉到。朕也说说此行。秦军开口笑道，使得大殿安静下来。秦军开始述说起来，听得所有人心情此起彼伏，这厮仿佛说书一般，让人很有代入感。待他说完，所有人都陷入震撼中。妖祖、妖皇、如来、石皇殿，这些名字让他们恍惚不已，能让神殿差点毁灭的势力绝对强得离谱。但最为关键的是，竟都被秦军驱逐。孙悟空和罗世信到底有多强，怕是又要晋级两尊神将了。一名大臣低声感慨道，在大秦天庭能成为神将的绝对是超级强者，例如杨戬、李元霸、
袁弘等，孙悟空刚加入，接连获得大功。罗士信也是如此，让武将们羡慕不已，但更多的是敬佩。恭喜陛下又添四名强者。白泽拱手笑道，他推算了一下，琵琶很强，如意真仙倒是一般，最让他在意的是秦军肩头上的那只鸡。一身黄袍的秦军肩上站着一只鸡，实在是有些不伦不类。即便这只鸡很神俊，但白泽已经算出虫鸣鸟的身份，心中惊讶万分。第682章气运施法。你们看这是什么？秦军大笑道，说话间右手一挥，烛龙便从他袖中飞出，然后在他面前飞来飞去。这小家伙跟如意金箍棒似的大小如意。看到烛龙出现，以前大秦王国的旧部臣子都瞪大眼睛惊呼不已。烛龙之名一出，满朝激动。一名老臣颤颤巍巍道，烛龙难道是传说中的创世神？烛龙不仅在华夏闻名，在这方天地也是如此。秦军轻笑道，从此以后烛龙将是大秦天庭的镇庭神兽。此言一出，所有人都兴奋难耐。陛下圣明，上千名文武大臣激动喊道。红孩更是笑道，小烛龙以后一起玩啊。如意真仙这时才注意到自己的侄儿竟然在场，但因为牛魔王和秦军为敌，红孩直接装作不认识他。小烛龙还记得红孩，当即向他飞去。一孩一龙开始嬉闹起来。伯温，关于气运之事可有眉头？秦军向刘伯温笑问道，前世有刘伯温斩龙脉的传说，据说唐朝时还有西行路，天庭也在，人间可修炼。明朝初期，刘伯温为护皇帝斩了龙脉，从此神州大地再无灵气，修炼之道从此末路，神话也走向衰败，甚至明朝之后，清朝更是敝国，科技文明崛起，导致华夏险被灭掉，一切皆因龙脉被斩，气运散去。当然这只是传说，传说即便捕风捉影，肯定也是有源头、事实根据的。至少刘伯温应该懂一些气运。陛下，臣发现我们南域很不简单，灵气比周边域更浓郁，同时天才地宝更多，甚至有不少军队无法踏足的境地，各种出土的法宝品阶都很高。按照我翻查的古籍，发现一个惊天之秘。刘伯温开始娓娓道来，他的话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。这厮若是放在后世，绝对是后当编辑，妥妥的标题党。在遥远的上古，天地被一支名为圣庭的超然势力统治，而我们南域就是圣庭的守城，相当于天地中心。此言一出，全场哗然，没想到相当于平夷之地的南域竟然有这么大来头。是啊，当年圣庭何等的繁华，人族独尊为王。一老头站在人群中感叹道，太乙散仙境的他在大秦天庭地位也颇高，毕竟曾经也是大秦天庭的第一强者。他一开口，顿时引起了不少人的兴趣。哟，魔皇大人，难道你知道圣庭？李元霸挤眉弄眼的笑道，他算是跟一老头臭味相投，整天除了战斗就是吃喝。废话，老夫能有此番修为，多亏了圣庭战神的一点点传承。说起来，陛下，一老头越说越带劲，不过一说到秦军，他顿时就闭嘴了，但其他人则浮想联翩，难不成陛下和圣庭有关系？这样一想，一些大臣表情就古怪起来。关于秦军的背景，乃是整个大秦天庭最大的迷雾。秦军嘴角上扬，没好气道，你说了半天愣是没说气运之事。刘伯温尴尬起来，他刚才被一老头打岔，也在好奇秦军和圣庭的关系。其实大秦天庭的气运已经有雏形，现在有了神兽，只需要施法请求天道承认即可。刘伯温拱手笑道，请求天道承认？秦军眼神闪烁起来。刘伯温不再说话，文武官员们察觉到气氛有些不对劲，都安静下来。如今的他若是不说话，威严极大，毕竟他还有气运皇者的称号加成。没事，施法就施法，暂时的低头是为了日后的翻身。姬永生的声音忽然响起，让秦军有些错愕。以前姬永生显得那么偏激，仿佛要和老天死磕到底，怎么突然选择委曲求全？我认真观察了一番，洛水域、东岩域的发展之所以比你们南域强，就是因为你们气运不如其他域。我发现先神们推行的气运朝国确实不错，天地争气运，相当于争生机。姬永生啧啧称奇道，听得秦军翻白眼。气运之法直接越过先神，让天道认可，倒是方便了修炼，可以走捷径。不过若想超脱天道，气运最好少沾，超脱天道还不沾气运，没有气运会被老天玩死的，分分钟钟给你上演死神来了的恐怖。什么叫死神来了？姬永生好奇地问道。说了你也不懂，秦军心道，表面上则露出微笑，让紧张的气氛顿时消散，妲己适时的笑问道，陛下考虑好了？作为圣皇后，妲己很聪明，不像前圣朝的圣姬会干政，最多是起到帮忙调解气氛。施法之事就交给伯温全权负责，望其他大臣积极配合。秦军点头笑道，其实不用他说，也没人敢阻拦刘伯温，毕竟此乃关乎大秦天庭气运之事，虽然刘伯温修为低微，但好歹也是文臣之首，人缘极好，没人会拒绝帮忙。随后秦军又说了一些其他的相关事宜，给琵琶封为三品官衔，实力摆在那儿，没人敢有意见。如意真仙则没有，秦军把他打发到白泽手下做事，因为南京海被统一，使得朝殿上出现了一些妖族面孔，这些已经被白泽拉拢，日后势必会分为人妖两系。对此
秦军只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有竞争才能让臣子们更卖力的做事。当然若是有不三不四的手段出现，秦军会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帝王一怒夜幕降临。一阵翻云覆雨后，秦军一边抚摸着妲己的预备，一边在思索，他现在有两次随机抽奖，三次神魔巅峰机会，三次技能传承，刚获得的一次贤能搜寻机会已经被他使用，强行征纳大秦天庭内的五名贤才，皆是文臣，没有特殊属性或者圣器，所以没被他放在心上。夸父、后羿、白泽、罗士信都没有达到满职忠诚度，还是不给他们机会。秦军目光闪烁，思量着李元霸、九灵元圣、袁弘、杨戬、九头虫、唐三藏等有潜力的都已达到神魔巅峰，六金乌、芈月、石矶娘娘倒没有，嫦娥、猪八戒、太白金星、巨灵神、哪吒、雷震子、李靖、黄风大王、钟馗、千里眼、顺风耳、关羽、李白、李存孝等等，前期召唤的神魔都没有经历过神魔巅峰，只是大部分潜力有限，能突破太乙境估计都呛。第683章大周天掌。旬日东升，秦军起床后派宫女传令下去，让红孩儿和太白金星来找他，现在他手底下不缺大罗金仙，索性就提拔救赎。前期跟随他的神魔中，太白金星和红孩儿功劳最大，潜力应该也还有。他本来想找关羽，但关羽还在带兵镇守南域边境，只能罢了。剩下一次随机抽奖，他打算留着以备不时之需，若是强敌来袭，大秦无力，他只能把罗士信、后羿强行突破神魔巅峰。尤其是罗士信，麒麟之祖的强毋庸置疑，连系统都说他可能罩不住。正午，红孩儿和太白金星便来到御花园见秦军，秦军向他们解释后就送他们入神魔巅峰中，朕不求你们变得多强，有所提高就好。秦军喃喃自语，旋即他拿起七星剑开始修炼，连续练了三套剑法。秦军发现自己始终无法进入佳境，他的剑法只能算精湛，算不得入道，甚至不如他的枪道。即便他身怀斩天神通，斩天神通很奇葩，不一定非要用剑，只需要斩击即可，不适合用剑，何必强求。姬永生冷哼道，听得秦军停下动作，心中疑惑问道，你的意思是朕应该停止练剑？他练剑已经不是一两天，让他停下来的话心会很难受的，人最怕做无用之功。你练剑的过程肯定有所体悟，但剑道以及其他兵器之道都需要一定的契合度，甚至可以说是天赋。姬永生解释道，之所以一直不告诉你，是因为你太弱，若是能熟练18般武器最好不过，但有一点，极炎魔神本身不需要兵器，甚至可以说大部分体修本就不需要兵器。你看孙悟空、袁弘、杨戬，你们都仰仗武器吗？武器神兵只是他们的攻击手段，而对于纯粹的剑修来说，人剑合一，离开了剑，战斗力大幅度下降。姬永生的话让秦军开始深思起来，确实如此。就拿孙悟空来说，他哪里会是什么棒法，完全是蛮力乱砸，一力降十会。说实话，秦军也喜欢简单粗暴。想罢，他把七星剑收回腰间，体修最擅长的是什么，身法、拳法、腿法等，当然也有一些天才精通兵器之道，又肉身强横，但因为极炎魔神血脉觉醒后的限制，秦军对于兵器之道注定不会有太深的造诣。其实你可以多练大道升天轮，那可是至高无上之法。姬永生提醒道，大道升天轮如今秦军已经炼至第二层，可同时召唤出两道大道升天轮，但想要再有进展实在是太难了。罢了，我再传你一套掌法。姬永生叹息道，只是语气充满了笑意。秦军一听顿时眼睛一亮，姬永生在他看来就是另一个神话商城，商城里的东西他看得上的都太贵，姬永生则不一样，把他当成希望，绝对不会留有余力。很快一股庞大的记忆涌入他的脑海，让他意识瞬间爆炸。大周天掌，一掌碎山，二掌覆海，三掌破天，四掌击星辰。大概过去一个时辰，秦军的意识方才缓缓清醒过来，他不由睁开眼睛，眼中异彩连连，喜上眉头，好霸道的大周天掌。秦军心中激动地想到，一掌碎山，二掌覆海，三掌破天，四掌击星辰，五掌挪日，六掌阴阳，七掌轮回，练成三掌横行此方天地，练成七掌敢叫鬼神哭，举世无敌。在姬永生的传承下，秦军直接学会前两掌。大周天掌讲究的就是刚猛二字，他运转法力，抬手向天拍去，轰隆隆，金色法力汇聚成一道金色巨掌，迅速壮大到百丈之巨，撞向天穹，声势浩大。这一幕让圣城绝大部分修士都目睹，那是什么？难道有敌人？不对劲，是从圣地峰上发起的，有人在圣地峰上练功，何人敢如此胆大妄为？废话，自然是圣帝陛下，议论声喧哗，许多大臣强将也目睹，但没有人敢去查看。若是秦军有危险，帝卫军会发出信号，更何况圣地峰上藏着大罗。望着高空中的云海排开，秦军长出一口气，轻声笑道，帅气霸道的挥掌确实比练剑爽。大周天掌当年我也只练到第四掌，大道升天轮也只练到第五层。姬永生的声音再次响起，这两套法乃是我偶然得知，甚至可以当神通，强大
无比，希望你能将他们全部练到圆满。秦军听得一阵好奇，偶然得知，你特么当白菜啊，一捡就是捡到俩。其实他们都是我偶然获得的传承，我能成长到与仙神抗衡全靠此传承。姬永生语气唏嘘不已，传承？秦军更加好奇，连忙问道，说的详细点。其实我也不清楚，就知道他的名字吉帝。吉帝？什么破名字，怎么听起来怪怪的？秦军开始胡思乱想，而姬永生也不再多说，似乎回忆起了当初的往事。这时虫鸣鸟和小烛龙从御花园上方飞来，一鸟一龙现在可谓是形影不离。烛龙虽然成长了不少，但心性依旧像个孩子，现在已经成为虫鸣鸟的小弟。秦军看到他们不由抬头一笑，旋即继续盘坐体悟大周天掌的神庙。妖虚，六耳猕猴带着三位大妖王来到妖族所住的城堡前跪下，瑟瑟发抖，又失败了。六耳猕猴自己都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，但这一次任务遇到的敌人都太强了。怎么样？妖族的声音从城堡内传出，阴云之下，昏暗的天地中，他的声音显得那么的惊悚。失败了，这一次妖皇、西域、大秦天庭，甚至狮皇殿都派人来了。六耳猕猴跪在地上咬牙道，他想过直接逃走，但天大地大，他该去往何方？妖族可是天地间的顶尖强者，妖虚更是六殿三地中的一地，他还能逃去哪儿？况且妖族手中有他无法抗拒的东西。又失败了，妖族的声音瞬间冰冷起来，宛如刺骨寒风吹向六耳猕猴四妖。第684章，西域雷音寺，妖皇倒在本座的预料之中，没想到狮皇殿和大秦天庭也参与，只是西域算什么东西？妖族的声音很是冷漠，让六耳猕猴四妖有种身处寒窖中，那杀气让他们感觉背后都在冒寒气。六耳猕猴额头贴着地面，不敢抬头。即便妖族没有走出城堡，他依旧能感受到妖族愤怒的目光。妖虚距离神殿极远，一般情况下妖族是不会亲自出马的，他若一动势必会引来其他大势力的注意。六殿三地的平衡保持太久，各方势力都在等一个契机，谁若是离开自己的大本营，势必会引来其他势力围攻，进而引发席卷天地的大战。妖族，西域乃南域旁边的平夷之地，但西域最近十几年出了一名如来，实力极强，就连神无忌都惨败其手下。六耳猕猴低着头介绍道，当时他只是被如来的气息吓跑，在回去的路上他刻意听西域的声音，得知如来的来历。他的天赋神通就是窃听六界，当初能找到南域天世界也是靠这项本领，神殿才建立两万年。神无忌虽野心勃勃，但实力不行，被击败很正常。妖族的声音再次响起，似乎神无忌入不得他的法眼，看来西域如来本座得找时间去会一会，顺便打压一下大秦。听闻此言，六耳猕猴激动不已，他在大秦天庭面前失败两次，着实不爽。妖族实力深不可测，在他心里，即便西域和大秦天庭联手也不敌妖族。至于你们，失败就是失败。妖族话锋一转，惊得六耳猕猴四妖连忙央求饶恕。轰，一道好似恶龙般的雷电拂衣而下，落在他们身上，速度之快让他们甚至来不及反应。三位大妖王嘶声惨叫起来，六耳猕猴虽然强忍着，但也无比痛苦，妖族的怒火只能由他们的痛苦来消除。两日时间匆匆过去，太白金星和红孩也陆续回来。太白金星只提升到真仙境二层，强差人意，红孩还不错，达到了太乙金仙境四层。两人的属性列表没有太大的改变，只是修为境界提高。红孩倒是很兴奋，直接找太乙境的将军们切磋，靠着他的三昧真火倒是让不少太乙境将军对他刮目相看。还有一次神魔巅峰机会，秦军得留着。这一日正午，黑蝶仙子来到御花园中，让正在丹炉中炼体的秦军不由睁开眼睛。你们神殿想好了吗？秦军看向他问道。丹炉内的药材被煮得滚烫，他全身皮肤都变得通红，但他依旧在忍受，或者说他已经习惯不灭圣身的修炼，可非日积月累就能成功的，必须借助外力化天地为己用，方为圣身。我们同意了，但你必须保证神殿有难，你必须派人。黑蝶仙子走到丹炉前，素手指尖挑起秦军的下颌，轻声笑道，他略带戏谑的语气，仿佛在说风花雪月。秦军点头，认真地看着他道，今晚留下来，明日签订契约，正式达成联盟。联盟可不只是口头上说说就好，白纸黑字才能让人相信。黑蝶仙子没有意见，他取下面具，露出一张倾国倾城的绝美俏颜，眼睛一眨一眨，长长的睫毛显得楚楚动人。他含着指尖在秦军耳边轻声问道，要不要今夜共度良宵？说完他故意吹气，让秦军表情不自然，这个老妖精。秦军被他聊得心中燃起烈焰，他抓住黑蝶仙子的右手笑问道，真的吗？黑蝶仙子故作嗔怪的表情，没好气道，看来你对我也很感兴趣吗？我还以为你不喜欢我。秦军忍不住一把将他往怀里拉，同时还想吻向他的红唇，然而黑蝶仙子突然凭空消失，出现在五米外，让秦军很是郁闷，就知道这老妖婆逗他玩的。没劲，看到秦军仿佛小孩子般撅嘴，黑蝶仙子不由掩嘴轻笑，笑了许久方才义正言辞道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你需要变得更强。哼，说不定明年朕就让你仰望。秦军没好气道，黑蝶仙子就当玩笑话没有当真，你上次说
想要涅菩提树，但神殿根本没有此物。但有一条情报对你有用。黑蝶仙子转移话题道：哦，说说。秦军平复心情，漫不经心地询问道，心里却是在想，是不是该在神话商城购买一套阵法，守候南域天世界，让黑蝶仙子来去自如，实在是让他很没面子。西域雷音寺有涅菩提树，据说那是西域佛门的重宝，寻常人难以靠近。黑蝶仙子沉声道，绝美的脸上满是疑虑。三日前的大战后，他特意收集如来的情报，发现此人十几年前横空出世，迅速收服兵荒马乱的西域，开始大肆传教。他没有像妖皇那般横行无忌，反而很低调，安心发展西域。若非神殿使者前往西域被杀，再引来神无极亲自出手，如来之名恐怕不会传开。如来和秦军的经历倒是蛮像，和神殿发生各种矛盾，最终都是胜出，这让黑蝶仙子不禁怀疑神殿是不是该淘汰了。原来如此，朕也知道此消息，准备过些日子就前往西域。秦军点头道，之所以询问黑蝶仙子，只是死马当作活马医，万一神殿也有涅菩提树就好了，可惜奇迹总是在梦中。好了，我不打扰你修炼了。黑蝶仙子挥手一笑，然后消失在原地。不用猜，秦军也知道他肯定去圣城逛街游玩。秦军紧蹙眉头，已经没有了练功的兴致。虽然柳若来已经服用紫金续命丹，但秦军不可能等到半年后才动身去西域，万一中途发生变故，他后悔都来不及。如来，你等着吧，这一次朕亲自找你，让你西域天翻地覆。秦军嘴角上扬，笑容邪气不羁，现在的他对于如来毫无畏惧，手下的大罗这么多，还怕什么？接下来秦军就得想办法把白泽、后羿、罗氏信中的某位努力培养成满职忠诚度，届时再使用神魔巅峰机会胜算更大。第685章，如来战妖祖。次日一早，刘伯温和黑蝶仙子签订契约后，黑蝶仙子便离去。当日下午，秦军就下令把此事昭告整个大秦天庭，迅速传达各个皇朝，传遍南境海，大秦天庭和神殿联盟。这个消息石破天惊，震得全天下哗然。正魔两道，各个皇朝、王国、宗门都开始议论此事，大秦天庭越来越厉害了，这是和神殿站在平等地位了呀。你们是不知道，前段时间神殿请圣帝陛下帮忙，当时来了无数强者，杀得昏天黑地，日月无光，不得了啊。我圣帝陛下跳跃的也太快了吧，岂不是说再过数月大秦天庭就要踩着神殿上位？想多了吧，虽然那些神将强得不行，但整个大秦和神殿是不能比的。一时间到处都是修士谈及此事，甚至还有说书人在讲秦圣帝的一生，使得秦军的名气值又飙升。风云涌动的同时，时间开始迅速流逝，秦军每日都在修炼，或者和后羿、白泽、罗氏信以及夸父拉拢感情，琵琶召唤出来时已经是巅峰，大罗经先进后期，与后羿并驾齐驱。另一边，刘伯温也在着手气运施法之事，南域和南境海各地都开始建立烛龙的雕像，为他赚得香火，一切都在文条不乱地发展着。一个月一次的神魔副本机会来到，秦军直接留着。神魔副本机会能带回来的帮手有限，还不如集齐五次。若是能筹集五次神魔副本机会，换成一次指定性召唤机会，那就爽歪歪了。时间迅速过去半月，轰！西方忽然传来惊天爆炸声，让南域、南境海乃至周边其他域的修士都能听到。秦军也吓得从温柔乡中爬起来，妲己、望雪跟着坐起来，两女用轻纱遮羞，都紧紧地抱着秦军的双臂。那个方向是西域，妲己惊声说道，她乃是太乙玄仙，能感觉到西方传来绝强的战斗气息，让她感觉天仿佛要塌了，那股气息是她从来没有感受到的强大，即便她身为太乙玄仙也感觉心神恐慌，灵魂都在战栗。秦军皱起眉头，脑海里姬永生的声音跟着响起，竟然是大罗至仙的气息，还有一股强的离谱。大罗至仙，秦军眉头一挑，连忙在心中问道，大罗至仙是不是在大罗金仙之后接下来的境界？他曾听系统说过，大罗境分为三个小境界。没错，大罗至仙已经能成为这方天地纵横一方的绝强者。姬永生沉声道，语气有些不自然，他深知大秦天庭的实力，旁边竟然出现一尊大罗至仙，这绝对不妙。大秦天庭现在的大罗金仙虽然不少，但一尊大罗至仙足以摧毁一切，境界越高，每一个境界的差距就越大。秦军眯起眼睛，心里仿佛又打开了一扇全新的世界。大罗金仙、大罗至仙，也不知在网上是什么。阿弥陀佛，我佛慈悲，但佛的威严不容践踏。如来的声音好似九天神音响起，饶是秦军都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。圣城内一道道身影飞腾而起，每一个人都满脸惊恐。如来老儿，孙悟空惊声叫道，这股气息让他回想起第一次遇到如来的惊悚感。李元霸、白泽、罗氏信、九灵元圣、夸父、后羿、袁弘、琵琶都是满脸惊惧，九尊大罗都被西域传来的两股绝强气息吓到。太乙玄仙境的石矶娘娘、六金乌、唐三藏、哪吒、杨戬、
九头虫等都在身体颤抖，等级再往下的修士更是吓得惶恐不已。不只是圣城，整个大秦天庭的所有人都吓得不轻，无数人在惊叫。秦军带着穿好衣衫的妲己和望雪走出宫殿，站在台阶上往西方望去，即便隔着南域天世界的空间壁障，他们也能感觉到那股滔天的威压。竟然有人敢挑衅如来，会是谁？秦军皱眉喃喃道：妖皇、妖族，还是狮皇殿的人？无论是谁，秦军都乐得所见。如来有多强，他不敢保证，因为是提前降临的神魔，不一定出来就是巅峰。例如牛魔王出来才太乙金仙境，连净坛使者猪八戒都不如。这一次对于如来来说绝对是危难，即便胜了西域，怕是也得翻天覆地。按照姬永生所说，西域此刻有一名大罗之仙，还有一名修为更强的存在，也不知谁是谁。很快西方传来震天的爆炸声，此起彼伏，掀起一股股暴风袭来，撕刮南域大陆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何修为如此之高？一道暴怒的声音忽然响起，语气充满了难以置信，让秦军惊愕不已。这不是妖族的声音吗？妖族竟然和如来对上了。秦军脑筋有些转不过弯来，他们为何出现矛盾？神殿之战，胜者可不是如来，殊不知妖族只是愤怒，本来主要目的是来找秦军麻烦，只是路过西域顺便收拾下如来，哪知踢到铁板，虫鸣鸟嗖的一下落在秦军的肩上，他不停地摇头晃脑，明显是有些害怕。即便他有大罗金仙境圆满的修为，面对大罗至仙也只能颤抖。见此，秦军不由皱眉，下意识看向圣城上空的神将们，发现他们也都有些紧张，甚至说是惶恐。如此看来，想要去西域，即便带上所有大罗金仙强者也不够看，光是如来和妖祖泄出的战斗气息就让他们如此紧张，真要是战斗起来还得了。这两个家伙即便放在十几万年前也是纵横天地的少数强者。姬永生语气复杂道，但他表现的也算淡定，让秦军不由猜测他巅峰时期有多强。敢和漫天仙神战斗的姬永生绝对是当时的最强者。西域的战斗持续了很久，即便在南域和南境海的相连处上空，秦军也能听到那震撼人心的轰鸣声，很难想象此刻的西域正遭受着怎样的破坏。如来，此仇不共戴天，本座是要杀你。妖族的声音再次响起，声音中充满了暴怒和不甘，让无数人哗然。如来之名势必名动八方，妖族这是输了。秦军皱眉想到，他从黑蝶仙子那里了解，妖族可是极强的，妖虚也是三帝之一。第686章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伴随着妖族的话落下，轰鸣声确实没有停止，让秦军心里好似被猫抓一般，好奇无比。如果千里眼在此，就可以看到西域的战斗。可惜千里眼正在边境坐守，倒是顺风耳在圣城，不过妖祖和如来的声音不需要他帮忙，秦军也能听到。轰，又是一声惊天巨响，震撼苍穹，狂风呼啸大地。在南域和西域相连的边境，城墙都被吹得如同纸糊般破碎，一名名士兵匍匐在地，惶恐不已。妖祖是吧，这一次伤你分身，下一次你若真身来，必让你万劫不复，堕入地狱赎罪，皈依佛门。如来的声音响起，正义凛然，宛如天神在诛魔。分身，秦军嘴角抽搐，这些大能为毛都喜欢玩分身？难道怕死？其实怕死确实是理由之一，练就一身修为，若是死了多可惜。不过妖族的分身竟然有大罗至仙修为，这倒是让秦军有些心寒。他不傻，冷静下来一想，便明白妖族其实真正的目标是他。战斗结束后，秦军没有召开朝会，仿佛没有发生此事一般，但整个大秦天庭以及周边十几个域都在议论此事。西域如来他是谁？好强啊，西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战斗声响竟然如此大，我还以为世界末日来了，天要变了。如来这个名字要名动天下啊。西域的地位迅速飙升，成为周围十几个域中让人胆寒的存在。命机阁雄主榜中，如来的排名暴涨，直接飙到49名。即便他击败的是妖祖分身，但那也是大罗至仙境的存在。同时如来之名也进入了六殿三帝的眼中。神域尊儒道苦笑不已，手中拿着的是最新的雄主榜，卷轴之中如来二字金光凛凛，仿佛带着无上神威，刺得他眼睛黄。坐下的长老执事们都是满脸苦笑，没想到如来和妖祖竟然斗起来了。当日的战斗让整个神域都在颤动，日后不得靠近西域。尊儒道无奈道，在他的管辖下出现西域和大秦天庭，当真是让他不甘又无奈。没有人反对，皆是沉默。极远的荒漠之中，一座由白骨砌成的宫殿静静立着，这便是狮皇殿。数不清的狮修飞进飞出，在宫殿面前如同蚊虫般渺小。如来有意思，竟然能击败妖祖的分身，看来大劫真的要降临。只是没想到首先坐不住的是妖族，一道戏谑声从中传出，让人琢磨不透他的用意。来往的师修仿佛没有听见，无动于衷。万里山河，仙雾缭绕，数不清的白鹤在云海中穿梭。一座座万丈高的山峰中，宫殿琼楼散布，整个画面宛如仙境，唯美壮阔。优美的琴声在山峰间回荡，让人迷醉。雄主榜第一依旧是大帝，前十的排名没有变动，妖皇倒是攀升到23名。来势汹汹，值得一提的是
如来杀到了第49名。一名俏美少女拿着卷轴念道，在他面前的是一名男子，正在抚琴。这名男子长相俊朗，一身血红长衣，两只好似白玉般的手在琴弦上飞舞，长发随风飘逸，如同一卷美画，永垂不朽。妖皇不错，迟早进入前十。倒是这名如来是何来历？红衣男子轻声问道。他的气息微弱，甚至给人一种柔弱书生的感觉，但他的身份说出来却是吓死人。当时最强者，天命大帝，命机阁的各个排行榜中最有分量的便是雄主榜，没有他已经修为的人连购买雄主榜的资格都没有。而入榜者，命机阁会派人亲自送出雄主榜，而雄主榜的更新时间不一定，有的时候一年更新一次，有的时候一个月就更新一次，就看当时有没有发生大事。据说如来击败了妖祖的分身，少女巧声道，眼中满是好奇之色。当时能进入他主人法眼的人物极少，妖祖勉强算一个，而妖祖的分身只有一个，炼精不炼多，其分身拥有妖祖本体三分之一的战力。天命大帝嘴角上扬，没有接话，依旧专心致志的弹琴。良久，他方才缓缓开口道，如来不值得一提，倒是妖皇可以多注意。说完他停止弹琴，抬头看向苍穹，喃喃道，这片天太碍眼了，是时候破开。人族可不是球中鸟，难遇天世界。陛下，这是命机阁送来的雄主榜。游凤凰拿着一只卷轴走入御花园，向正在修炼的秦军笑道，目前南域的命机阁已经成功和总舵联系上，虽然大秦天庭没有如来名气大，但作为天底下最大的情报组织，秦军又跻身于雄主榜前500，自然会关注他。盘坐着一块巨石上的秦军睁开双眼，距离西域大战已经过去3日，到处都在议论如来之名。如来算是一战成名，而且是名传全天下，让他不禁感叹，这就是实力差距啊。虽然大秦天庭和神殿磕磕碰碰数次，但在真正的大势力眼中只是小打小闹。他抬手虚空一抓，雄主榜便落入他手中。命机阁总舵没有发现大秦和南域命机阁的关系吧？秦军问道。命机阁虽然不入6殿3帝，但实力绝对恐怖，因为他的人脉绝对是当时第一，没人敢与之为敌。游凤凰摇头笑道，怎么会，我们和命机阁的交易很正常，除非南域阁主亲自说，否则没人能猜到。秦军点头，他打开雄主榜开始阅览。游凤凰没有打扰他，转身离去，用神识足足阅览半个时辰，秦军才将卷轴合上。1000名惊世雄主，虽然只是寥寥几笔记录他们的战绩，但却是让秦军觉得精彩无比。这还是他第一次阅览雄主榜，先前他也只是曾听黑蝶仙子说过，所以才特意联系南域命机阁。这一次命机阁免费送来，让他的虚荣心还是小小的满足，毕竟雄主榜乃是命机阁总舵派发，乃是一桩面子。没想到果然是他，感叹过后，秦军脸上露出无奈之色。如来攀升到前50名，他早有预料，只是有一位让他感觉肝疼，雄主榜第23名，东皇太一，称号妖皇。第687章，天下雄主。五位提前降临的神魔算是彻底明朗。法海、小烈、牛魔王、如来、东皇太一，秦军苦笑连连，这尼玛系统完全是捣乱啊，后面三个家伙简直是刺头，都是野心勃勃之辈，尤其是东皇太一，这方天地有谁能压得住东皇太一？雄主榜上关于东皇太一的描述时，17年前横空出世，从未有败绩。希望宿主更正一个观念，系统召唤出来的神魔不是虚拟的，本身也真实存在，所以不是系统故意放出来捣乱的。系统的声音忽然响起，语气不满，听得秦军嘴角一抽，他现在得考虑专攻白泽和六金乌了，这两位神魔都和东皇太一有关系，万一倒戈怎么办？尤其是白泽，他作用太大，不能放走。好在暂时东皇太一和他距离太远，势力也完全不是一个层面，如今的东皇太一已经开始冲击6殿3帝，大秦天庭明显不会被他放在眼里，暂时无忧。除了东皇太一外，秦军特地留意了雄主榜的前十。第一名，天命大帝，举世无双，天命殿殿主。第二名，九幽阴帝，掌控阴间，九幽之地霸主。第三名，炎黄，烈焰滔天，焚虚之主。第四名，剑主，剑道尊主，横扫天下。第五名，徐重生，盖世狮王，狮皇殿殿主。第六名，司马孟魔，死为鬼王，驰骋阴阳两界。第七名，海极王，无尽之海雄主，海极殿殿主。第八名，妖族，妖族领袖，震烁古今，妖虚之主。第九名，姬如意，古老家族之长，横霸一方。第十名，齐狼王，上古奇种之首，咆哮大地。这些名字被他深深记下来，妖祖竟然只能排到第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雄主榜没有标注各位雄主的修为本领，或许也是给各位雄主一点面子，修为和本领若是暴露，将会多一分危险。雄主榜的排名不代表天底下就这些强者，只记录了势力之主，以势力大小和雄主实力综合排名，所以还有许多单枪匹马的超级强者未入榜。但这个争夺气运的时代，雄主强过散修，6殿3帝之主却没有完全霸占前十名，估计和个人战力有关，有些强者因为太强直接拉高势力整体实力。另外
秦军的排名也攀升到390多名。虽然顶着最年轻雄主之名，但在雄主榜中依旧算是小透明。秦军拿着雄主榜在御花园待了许久方才离去，他得跟白泽、六金乌多做一些思想工作。好在他们的忠诚度已经达到90几，距离满值并不远。十日后，大秦天庭开始施法，以烛龙为媒介，聚集南域以及南近海的气宇。一座特意清出来当施法点的飞岛上，秦军和一众文武大臣站在等待。飞岛被数不清的士兵包围，密密麻麻，极为壮观。各个飞岛的修士都在翘首以待，甚至还有不少修士悬浮在空中好奇的观望。刘伯温手持长剑，嘴中念着常人难懂的法咒，在他面前是一尊高达3丈的黄铜巨鼎，乃是整个大秦能找出来的最好炉鼎，里面装着烛龙和秦军的鲜血，上面插了9根长高的玉香柱，两边安放着大秦天庭的旗帜，随风飘动，猎猎作响，气氛庄严。一身九龙至尊黄袍的秦军目光紧紧盯着刘伯温，右肩上站着众鸣鸟，身后是妲己、柳若来、祝延清、游凤凰、望雪，再往后是各级将官。烛龙在空中盘旋，他很兴奋，因为秦军说施法之后他将是整个大秦天庭的神兽，受亿万人敬仰。今大秦天庭兴立，朕乃秦圣帝，感众生悲喜，欲要立气运朝政，以烛龙神兽为信仰，秉承天地之浩恩。秦军开口朗声喝道，他的声音传遍方圆百里，让无数人期待不已。一旦大秦天庭秉承天道气运，大秦天庭所掌控下的境地灵气将大涨，所有人都能获得少许的天道祝福。刘伯温猛然一剑扔向苍穹，此刻的他脸色煞白，即便靠丹药堆积到化虚境巅峰，他的修为还是太弱，强行施法肯定会有代价，但放眼整个大秦天庭对气运的了解，没有人比他更懂。即便是那些皇朝，他们也从未试过请动天道。轰隆隆，滚滚天雷聚集而来，速度极快，南域天世界内的灵气开始暴动，空中的烛龙有些害怕，不敢再飞来飞去。所有人警惕周围，白泽沉声道，一众大罗境强者悬浮在施法岛周围，防止有人干扰。大秦天庭若是获得天道认可，气运暴涨，绝对会飞跃，周遭的域或者大势力可能会来干扰。毕竟如今的大秦天庭已经不是小小的王国，再加上此事早已昭告天下，由不得他们不防范，望天成全，恩泽我大秦天庭。秦军喊出最后一句话，刹那间天雷滚滚，轰鸣声响彻整个南域天世界，大风开始刮起，呼吸苍穹，一道道天雷落下，仿佛渡劫一般，但天雷都没有往施法岛上劈，皆因施法岛边缘8个方位皆有香火之炉。所谓香火之炉，必须是受百姓烧香1000年以上的炉鼎，否则无法得到天道认可。秦军深吸一口气，心中难免有些激动，啧啧，天的恩泽。姬永生自嘲的笑道，曾经他逆天，现在看着秦军得天道认可，他没有愤怒，只有一种物是人非的惆怅。气运时代，想要一直变强必须得到天道气运，现如今几乎每一个人都身怀气运，或多或少罢了，相当于天道已经掌控万物，所有人皆是棋子。13万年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姬永生很疑惑，总觉得在他死后的岁月中发生了惊天动地的大变。咦，请天施恩，没想到你们大秦天庭还没得到天道认可。就在这时，一道戏谑声响彻天际，紧接着施法岛上空忽然出现一道空间裂缝，一名黑袍男子扭着脖子踏了进来，他身上散发出来的气息引得无数人哗然。秦军感觉到那股压迫性气息，不由眯起眼睛，心中暗骂不已，怎么还真有人找上门来。滚，孙悟空怒喝一声，金箍棒挥出，迅速变长，好似一根金色巨柱从施法岛上空挥过，欲要一棒砸死黑袍男子。第688章九鼎引气运。面对金箍棒的凶猛砸击，黑袍男子迅速闪避，灵活躲过，这一幕让孙悟空眼中闪过一色，其他大罗境强者也不禁皱眉，太乙境的将军们则满脸戒备之色，他们根本看不清黑袍男子的速度。你是何人，敢扰我大秦天庭施法？白泽沉声问道，美目中满是杀意，他能感觉到对方不怀好意，心中猜测对方到底是何来历。能躲过孙悟空攻击的人肯定是大罗境强者，而能派出大罗境强者的势力又跟大秦天庭有仇的屈指可数，妖族、妖皇、狮皇殿、西域神殿，啧啧，我乃冥王殿洛冰逊，听闻你们大秦天庭和龙帝有关系，所以特来找你们。黑袍男子邪笑道，他长相虽然普通，但气质邪魅，长发飘散，语气很是轻松，仿佛没有把大秦天庭放在眼里。冥王殿，秦军皱眉，他确实听说龙帝正和冥王殿死磕，没想到会闹得这么大，冥王殿竟然找上大秦天庭，着实奇怪。哼，不过大罗境中期还真当自己无敌，后羿冷哼道，说话间翻手拿出背后的射日神弓，对准洛冰逊。他的射日神弓以法力为剑，弓弦拉至圆满，一道好似火焰的长剑迅速凝聚而成，天雷滚滚下，洛冰逊心头狂跳，被射日神弓对准，他不禁有种毛骨悚然的存在。等等，这些家伙。洛冰逊瞪大眼睛，他下意识把神识扫向后羿、琵琶、袁弘、孙悟空、罗士信、李元霸、夸父、九灵元圣、白泽、
其中有一半的人让他看不穿，怎么有这么多大罗？骆宾逊冷汗淋漓，莫名有种羊入狼窝的感觉。他原本只是路过大秦天庭，冥王殿交给他的任务是去寻找南靖海的龙族，想以南靖海龙族为要挟逼迫龙帝。刚好从南域天世界飞过，遇到大秦天庭施法，便想要打压一番。最近秦圣帝横空出世，虽不如如来在雄主榜上的名次飞跃的快，但也算陌生面孔，让不少势力暗中调查，其中就有冥王殿。后面便得知南靖海已经属于大秦天庭，所以他现在会找借口出手，哪知进来后才发现有这么多大罗。这一刻他不禁有种想死的心。咻，后羿不等他有所反应，一箭射出，恐怖杀机锁定在他身上，让他难以动弹。再加上箭速奇快，噗刺一声就洞穿了骆宾逊的胸膛，鲜血横洒长空。这一幕看得所有人不由拍手称快，他们倒不怎么惊讶，毕竟已经见惯了神将们惊世骇俗的表现。孙悟空迅速出现于正在下坠的骆宾逊身后，一棒往上挑去，打得骆宾逊吐血，身体向上腾飞而去，留他一条狗命。抓住，等会儿朕要审问他。秦军沉声说道。骆宾逊强达大罗经仙境中期，估计在冥王殿中地位崇高，正好从他嘴中了解冥王殿。就这样，骆宾逊还未好好表演一番，就被擒住，琵琶用毒麻痹他的身体，让他无法调动法力，暂时变为废物。砰的一声，孙悟空将他扔在施法岛上，九头虫一脚踩在他的背上，让他贴着地面动弹不得。可恶，骆宾逊眼睛都红了，竟然被一名太乙境弱者踩在脚下，奈何他不能动弹，只能忍受着这份屈辱。与此同时，天雷越发猛烈，仿佛要将整个世界炸裂。秦军体内的命运之轮忽然动了，当初从神殿中获得另一块命运之轮，紫薇地心道果虽然将它吸入秦军体内，但它无法将两块命运之轮融合。但现在两块命运之轮竟然绕着紫薇地心道果高速盘旋起来，他们在融合。秦军动容，心中激动不已。轰隆隆，刘伯温面前的黄铜巨鼎和施法岛上的八个炉鼎同时飞去，九鼎在空中盘旋，一道道奇异的能量连接九鼎，璀璨耀眼，让无数人瞪大眼睛。羽皇九鼎封九州，经陛下开启大秦运庭。刘伯温喃喃自语，亢奋的他浑身颤抖不停。与此同时，所有人都能感觉到南域天世界内的灵气迅速暴涨，南域和南靖海也是如此，灵气增长的速度太快，让无数修士妖兽振奋不已。我的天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不知道，今日陛下要以烛龙为镇庭神兽，让大秦天庭凝聚南域和南靖海的气运，让南靖海和南域气运融为一体，竟能让灵气暴涨。你懂个屁，大秦天庭乃是心力统一后，南靖海和南域将大幅度减少杀戮，本就是功德之事，天道慈悲，自然要褒奖。原来如此，南域和南靖海各地都在议论此事，所有生灵都很激动，甚至还有人当场跪谢圣帝大恩。另一边，秦军体内的命运之轮彻底融合，一股奇异的能量流经他的各个经脉。定，完成支线任务，抢夺命运之轮，获得一次神魔召唤机会和一次随机抽奖。系统提示音迅速响起，刹那间，秦军意识陷入无边混沌。恍惚间，他看到无数身影在历史长河中呐喊。银，他的龙气忽然翱啸出体，四爪金龙盘旋在他周身，越来越大。这一幕看得文武官员们面面相觑，秦军不过真仙境修为，竟有如此龙气。他的龙气比当初的洛皇不知强多少倍，光是四爪金龙咆哮的声势就让人灵魂战栗。很快，四爪金龙长至百丈，威风凛凛，其腹部缓缓长出一只龙爪。定，完成主线任务，九爪金龙之凝聚五爪金龙，宿主等级提升两级。定，恭喜宿主突破真仙境三层。定，恭喜宿主突破真仙境四层。连续三道系统提示音接连响起，但处于混沌状态的秦军没有听见，身后的文武官员们则哗然起来，他们能感觉到秦军连续突破两层小境界，气息暴涨，这简直是骇人听闻。有谁能同时突破两层小境界？烛龙不能算，他乃神兽，不能用常理度量。轰的一声，一道光华忽然从雷云中落下，直接淹没秦军。陛下，望雪惊呼道。别紧张，那是天道恩泽。妲己连忙拦住他，安慰道。第689章，历代天骄。吴玄当乃天地第一个人，不甘孤独，愿舍己化族，万族以人为食。我不甘，我恨，我长生伤愿以人族强盛为毕生宏愿。人族威也，本尊自号无敌，今自立为帝，以无敌大帝之名，是要扭转人族命运。妖族不仁，欺辱我人族，吴白帝愿建立圣庭，带领人族一统荒芜大地。我姬永生以圣庭战神身份挑战漫天仙神。一道道极具震撼力的咆哮声响彻秦军耳畔，仿佛波澜壮阔的历史长河展开在他的视野中，周围的天地在向他身后迅速飞逝而去，画面让人眼花缭乱。隐约间，秦军看到了不少伟岸身影，虽然看不清，但他们的身影让人难以忘怀。难道这些身影都是曾经拥有命运之轮的人？秦军心中震撼的无以复加，这些前辈的咆哮声深深触动了他，其中还有姬永生，他们的话
让秦军看到从世间第一个人开始，舍己化人族，人族兴立，万族以其为食，重重危机到现如今称霸天地，多少豪杰为人族奋斗，伟大热血。就在秦军感叹不已时，意识忽然清醒过来，他发现自己被天道恩泽罩着，周围的文武官员士兵都惊喜地望着他，这时他才愕然发现自己突破到真仙境四层。他抬头看去，因为他能感受到龙气竟然增强十倍不止，他仔细一看，发现龙气形成的金龙有五爪，怪不得会连续突破，原来如此。秦军瞬间意会过来，但他心里却是有一丝疑惑和惊讶，五爪金龙竟然真的是五个爪子，那岂不是说九爪金龙也有九个爪子？华夏神话，五爪金龙乃是帝王的最高象征，四肢五指，九爪金龙在华夏神话中根本不存在，但这个世界和华夏神话是不一样的，因为龙气并非实物，九爪金龙只是以龙形表现，宿主不用太过错愕，系统解释道，让秦军恍然，如果真有九个爪子的龙出现，还是有些怪异的，但龙气不一样，只是皇威形态罢了。随即他不再纠结，反正自己变强就好。与此同时，天道恩泽正在改造他的肉身，他能清晰地感觉到自己的力量正在增强，这种感觉难以名状，让他很亢奋。刘伯温转身看向秦军，他脸上满是激动的笑容，秦军一看便明白，施法成功，整个大秦天庭的气运已经凝聚在秦军和烛龙身上，天道仁慈，让大秦天庭所掌控的境地灵气大涨，大秦天庭统一的地盘极大，人妖两族和谐相处，未来将减去多少杀戮，这就是功德。而秦军和烛龙一血祭天，与大秦天庭气运相连，无论谁死都会让大秦天庭的气运重创，天道恩泽很快便消散，虽然没有让秦军突破到真仙境五层，但他的肉身变强了许多，龙气更是进化，绝对的大丰收，灵气涨了十倍不止啊，没想到凝聚气运竟有如此大的效果。哼，想多了，那是因为陛下举世无双，烛龙更是创世神兽，才能有如此效果。嘿嘿，陛下确实是当时妖孽啊，大秦天庭这才算刚起步，文武官员们议论纷纷，周围的各个飞岛也是如此，整个南域天世界欢腾无比，天灵悬浮在南域天世界的顶端，喃喃自语道，这份气运主人和烛龙都不简单。雷云散去，秦军缓缓抬起双手，享受着阳光照在身上，刘伯温当即跪下，其余文武官员瞬间明白过来，跟着跟下，画面很是壮观，好似潮水翻涌，就连虚空中悬浮的士兵也跪下，吾皇万岁万万岁，圣帝一统千秋，万世不朽，他们一遍一遍地呐喊着，声势滔天，使得各个飞岛和圣城的人也跟着跪下，朝向施法岛呐喊，整个南域天世界都在回荡着他们的声音，声嘶力竭，所有人都亢奋得不能平静。秦军闭上眼睛，享受着这种声势，先前命运之轮融合，使得他感受到先辈们的气魄和伟大，那些执掌命运之轮的天骄都在为人族强盛而努力，无形之中也改变了秦军的意志，他们的魅力壮大了秦军心中对人族的责任心以及野心，不够，远远不够，秦军喃喃自语，耳畔呐喊声震天，就连他自己都听不到自己的声音，迟早有一天他要让这方天地所有人为他而高呼，他要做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永生之地。成功凝聚气运后，秦军带着妃子们飞回圣地峰，临走前丢给白泽一句话，帮朕拷问此人有关他所知道的所有关于冥王殿的事情。白泽深吸一口气，然后对着秦军的背影拱手作揖，今日大秦天庭晋级运庭让他很欣慰，秦军依旧表现得不骄不躁，让他对大秦天庭的未来更加有自信，即便知晓东皇太一也降临这个世界，他也并没有立即去投靠，前尘往事已如烟，东皇太一已经失败过一次，白泽怎会再去投拜，况且秦军拥有不逊色于东皇太一的能力，他重活一世自然想来点新鲜的，带他跟我入天牢，白泽对李元霸说道。闻言李元霸一把将地上的骆宾逊提起，其余文武官员也散去，武将们已经迫不及待想要修炼，看看现如今的灵气能有多浓郁，截至目前为止天地间的灵气还在增长，现在修炼一日当以前修炼数十日，他们怎么能不兴奋，灵气浓郁程度也是各域实力差距的原因之一。话说朕成功开启大秦天庭的气运，系统就不奖励一番，秦军在飞行途中忍不住心里问道，你已经得到了多少好处，系统没好气地问道，秦军无奈只得作罢，当即在心中吩咐道，开始召唤神魔吧，融合命运之轮让他多了一次神魔召唤机会，并开始随机召唤神魔，伴随着系统提示音响起，虫鸣鸟和烛龙交错飞行在秦军身侧，玩得不亦乐乎。第690章准提道人，并恭喜宿主召唤到准提道人，来自神话传说，是否重新召唤。当秦军刚落到圣地峰上时，系统提示音便响起，吓得他脚步一个踉跄，妲己连忙扶住他，陛下你怎么了，妲己担忧地问道，真仙境四层的秦军怎么可能出现脚步不稳的情况，他还以为秦军身体出了什么岔子，秦军没有理会他，因为他心中惊骇不已，准提道人，西方教的教主，圣人之一，神话巅峰存在之一，是可以单手摩擦东皇太一的存在，也是如来的顶头上司，后世
甚至还有人猜测孙悟空的师父菩提老祖就是准提的一尊分身，这样的大佬召唤出来，还得了，这个准提是什么时期的？秦军心中还有一丝期待，若是召唤出准提，如来就不在话下，随意拿捏，无论什么时期的准提都不是现在的宿主能镇压的。系统毫不留情的泼冷水，我靠，要不要这么不给面子？秦军满头黑线，随即对妲己等女笑道，朕先去修炼调理气息。说完他便迅速向御花园飞去。妲己、刘凤凰、祝延青、望雪、柳若来面面相觑，皆是有些疑惑。重新召唤秦军，迅速来到御花园中央的小亭中说道，为什么系统总是要这样玩心跳？叮，开始重新随机召唤神魔，别再来玩心跳了。秦军心中幽怨不已，如来和东皇太一已经让他对神魔叛离系统产生阴影。目前为止有四名神魔不受系统掌控，分别是牛魔王、六耳猕猴、如来、东皇太一，后面两位更是让秦军都不敢正面招惹，若是把圣人放出来，估计连仙神都要被踩在脚下。叮，恭喜宿主召唤到铁扇公主，是否重新召唤？系统提示应再次响起，让秦军不禁眯起眼睛。铁扇公主，牛魔王的媳妇，红孩他妈，手拿芭蕉扇，在西行路上曾经让孙悟空很头疼，铁扇公主的实力应该不会太差，加上他拉拢牛魔王的几率就更大了，若是让牛魔王恢复神魔巅峰，绝对很强，就他了。还原前世记忆，秦军沉声道，他不由期待下次再见牛魔王时会是怎样的场景。随即他让系统把铁扇公主的属性列表调出来，铁扇公主来自西游记，种族仙人，修为太乙散仙境初期，功法罗刹仙功，法宝芭蕉扇，忠诚度85满至100。太乙散仙境初期，秦军挑眉，没想到他修为这么强，不过很快也就释然，芭蕉扇虽强但也需要自身修为做基础，而且在男尊女卑的时代，铁扇公主还敢和牛魔王硬刚，要么家世通天，要么本身实力也强，再加上芭蕉扇，该狂。系统，铁扇公主已经是巅峰状态了吗？秦军在心中好奇地问道。是的，秦军点头，即便不是巅峰，他也不会把仅有的一次神魔巅峰机会交给铁扇公主。后羿、夸父、罗士信、白泽距离满值忠诚度皆是差了那么几点，罗士信更是达到99的忠诚度，但就是无法满值，让秦军一直很恼火。倒是六金乌的忠诚度已经掉到50，知晓东皇太一出现后，这家伙就开始心猿意马，秦军已经让白泽经常去开导他，必须出一名大罗智仙，否则去西域必死无疑。秦军望着西方眼神闪烁，虽然柳若来目前安康，但让他心头一直悬着块石头。次日一早，铁扇公主便来到圣城投拜秦军，秦军没有亲自迎接，而是让红孩儿去，以如今的大秦天庭，他亲自迎接一名太乙散仙反倒有些不妥，毕竟他现在的言行举止代表了整个大秦天庭。陛下，我已经问出洛宾逊此行目的。白泽来到书房对秦军拱手说道，他只需要从洛宾逊嘴里得知一丁点事情就能全部推算出来，但为了避嫌，他还是得让洛宾逊自己说实话，虽然大部分人都知道他的本领，但没有当事人的亲口承认，秦军凭什么信他？就算秦军信，其余大臣会怎么想？口说无凭。说，正在审批周折的秦军头也不抬地回答道，关于冥王殿他倒是不怎么在乎，虽然和神殿相邻，但距离大秦天庭还是很遥远的，按照黑蝶仙子所说，冥王殿并没有强过神殿多少，其殿主王次在雄主榜才排到27名，甚至不如东皇太一。六殿三帝中，神殿、冥王殿、黄昏殿都比较落后，若非三殿底蕴雄厚，估计早已被取代，排在前面的一些雄主大部分都是个人战力滔天，但整体势力不如六殿三帝。冥王殿想要抓拿南境海龙族，然后去要挟龙帝，白泽轻声说道，让秦军不由抬头。要挟龙帝？冥王殿有多少大罗？秦军沉声问道。龙帝好歹是他的人，怎能容忍冥王殿一直欺压？就三位，洛宾逊还是副殿主。白泽轻笑道，论高端战力，冥王殿完全比不过大秦天庭。秦军开始思索起来，不由问道，冥王殿和龙帝在何处交锋？中皇，那里是我们脚下大陆的中央。白泽迅速回答道。中皇，对了，目前和冥王殿交锋的除了龙帝外，还有一支名为秦的势力。白泽忽然想起什么，开口道，他总觉得这个秦和大秦天庭有关系。果不其然，秦军一听眼神顿时冷了下来，上一次冥王殿的冥梦魔尊帮助赤蛇妖王，新仇旧恨该一起算了，看来朕又该出征了。秦军缓缓起身，他语气平淡，但却透露着一股不容反驳的坚决。白泽拱手道，陛下，中荒除了冥王殿外还有妖族的势力出没，您确定要去？秦军和妖族的仇他可是知道，别看妖族败于如来之手，但那只是分身，光凭分身就有大罗智仙的修为，其本尊肯定强得一塌糊涂，大秦天庭可找不出与之交锋的存在。秦军嘴角飞扬，笑道，朕惧过妖族，他必须抓紧时间变强，同时也要疯狂触发任务，直至手下有一尊大罗智仙才好去西域。